这是一部在当年自带流量的电影，仅在宣发时就登上了各大平台的热搜榜，关于他的话题更是高达 1.4 亿浏览。他就是曾震惊全球的素媛案，亿万国人为素媛的遭遇愤愤不平，直到2020年凶手刑满释放，让这部电影再次引发热议，有近70万人打出了 9.3 的逆天高分。无数网友评价这是唯一一部不敢二刷的电影，如果现在你已经为人父母，强烈建议耐心看完这个真实的故事。2008年2月11日的早晨，九岁的素媛独自撑伞去学校，由于出门太晚，附近的同学并没有等她。就在此时，素媛被一位中年大叔拦住了去路。他望向近在咫尺的学校以及身后空无一人的街道，内心的恐惧感油然而生。男人的步步紧逼吓得素媛不断后退，最终男人将她拖到了一处废弃工地，进行了惨无人道的侵犯。当男人逃离现场后，素媛用最后一丝力气拨打了报警电话，警方很快封锁了案发现场。闺蜜得知此事，急忙给素媛母亲打电话，母亲顿时有些不知所措。而在工厂上班的父亲也在第一时间接到了警局的电话。当父母赶到医院，女儿已经奄奄一息，眼前的惨状让母亲彻底崩溃。素媛的状况很危险，必须立刻进行手术。在抢救的过程中，母亲无比的自责，由于她家离学校很近，店里还有生意要照看，所以母亲并没有送女儿去学校。经过一段时间的抢救，护士传来了不好的消息，女儿的下体严重损坏，今后将会失去做母亲的资格，由于括约肌受损，只能通过人工排便才能保住性命。听完医生的建议，父亲心痛不已，他告诉医生无论如何也要救活女儿。男人一把将怀有身孕的妻子拥入怀中，安慰她女儿不会有事的。经过一天一夜的抢救，素媛终于脱离了生命危险。母亲来到重症监护室，看到女儿受苦的样子，她顿时流下了悔恨的眼泪。素媛看到父亲的到来，懂事的她还在担心父亲的工作，父亲强忍泪水让女儿不要害怕。而在事发时，素媛知道父母很忙，所以她才直接打给了警察。她告诉父亲，坏叔叔头发蓬松，身上散发着酒气，穿着一件带有很多兜的夹克，担心他会伤害其他同学，还拜托父亲一定要抓住那个坏叔叔。听完女儿的话，父亲的情绪彻底崩溃，他不想让女儿看到自己脆弱的一面，只能默默地离开病房。而在病房外，一位女警带来了好消息，警方已经锁定了嫌疑人。父亲急忙来到警局，质问他们为何不去抓人。局长解释道，当时的案发现场并没有监控，仅凭受害者身上的指纹还无法进行抓捕，必须等待 DNA 的鉴定结果，而检测结果至少要一周时间，如果想要尽快抓捕凶手，只能让受害者亲自指认。母亲极力反对，不想让女儿再次回忆痛苦的经历，可眼下唯有尽快指认凶手，上面才会下达抓捕令。为此，警局特意派来了心理医生。在确认素媛意识清晰后，警方拿出了嫌疑人的照片，当翻到一个叫赵斗淳的男人时，素媛一眼就认出了凶手。为了进一步确认凶手的样貌，警察拿出了所有嫌疑人的照片，素媛依旧指认了赵斗淳。在确认凶手家的住址后，警方立刻对其进行了抓捕。得知凶手被抓，父亲急忙赶往警局，他想亲眼看看侵犯女儿的恶魔，可警局内早已被记者围得水泄不通。看到男人的到来，警察急忙将他推出去，记者这才得知男人是素媛的父亲。一时间，素媛案件遭到了媒体的曝光，他们甚至爆出了素媛所在的医院。同事看到新闻，急忙给素媛父亲打电话，害怕女儿被记者打扰，父亲急忙赶往医院，带着女儿搬离普通病房。可刚来到走廊，就被一群记者发现，父亲抱起女儿赶忙逃往楼上，母亲在楼下奋力抵挡，父亲完全没察觉到素媛的排便袋已经破裂。他将女儿安置在一间空病房，女儿询问父亲，我太不想过你了。看到病床上的液体，父亲赶紧拿来毛巾擦拭，可由于动作太过粗鲁，导致女儿产生了恐惧。父亲这才意识到自己的行为让女儿想起了之前的遭遇，从那以后，只要父亲来到病房，女儿就躲在床单下不肯见他，只用点头和摇头来表达情绪。而在住院的两周时间内，几乎花光了家里所有的积蓄，父亲不惜给同事打电话，同事慷慨解囊答应借钱给他。闺蜜也时常前来医院探望，安抚素媛母亲的情绪。时间很快来到了庭审现场，凶手一口咬定自己当时醉酒，根本不记得侵犯过素媛。至于衣服上为何沾有素媛的血迹，男人则表示衣服当时在工地已经被人偷走，由于缺乏证据无法判决，只能等待下周的庭审。就在凶手离开时，同事彻底愤怒，而在医院里，为了让女儿尽快走出阴霾，母亲和闺蜜们穿上了卡通服饰，为素媛跳了她最喜欢的舞蹈，素媛露出了久违的笑容。
看着妻子和闺蜜的付出，父亲终于想到了接近女儿的办法。他询问卖家租一套卡通服饰需要多少钱，对方同情素媛的遭遇，索性将旧的衣服送给了他，这让父亲激动不已，连连鞠躬道谢。趁着女儿还没休息，父亲装扮成卡通形象来到了病房，看女儿没有抗拒，父亲大胆地走上前，还通过写字板和女儿交流。即便素媛还是不肯开口讲话，但只要她不抗拒自己，父亲就心满意足。在离开时，素媛用手指戳了她一下，然后张开双臂要和玩偶拥抱。父亲的日益陪伴让素媛逐渐开朗起来，心理医生也对素媛进行疏导，而素媛开口的第一句话就是希望能回到学校，但又害怕被同学们嘲笑。小胖在父母口中得知了素媛的遭遇，每天都会把课程笔记贴在他家的玻璃上，同学们纷纷效仿，将贺卡和祝福贴满了整扇玻璃门，闺蜜和同事们也在为素媛捐款。很快，护士们给素媛举办了出院仪式，为了不让女儿看到自己，父亲特意用一块布挡住了视线。在经过案发的小巷时，素媛的内心再次紧张起来，母亲急忙安慰她不要害怕。刚下车，素媛就开始呕吐，父亲不敢上前，生怕再次吓到女儿。当母女俩来到门前，发现门上贴满了贺卡和祝福，这也让素媛的内心得到了极大的鼓励。在他们出院之前，闺蜜已经将家里打扫得干干净净，小胖前来探望素媛，却迟迟不敢进屋。父亲上前询问缘由，小胖哭着说道，그날아침에학교같이가려고왔었는데같이갔으면아무일도없었지겠네第二天是素媛上学的日子，由于母亲有孕在身，闺蜜特意护送女儿去学校，小胖和同学紧紧跟在身后。在经过案发现场时，素媛停下了脚步，内心隐隐感到不安，可当她看向身后，不仅有同学保护，还有她最喜欢的玩偶。素媛不再害怕，坚定地走向了学校。父亲找到校长，希望学校的男老师尽量不要接近素媛，还拜托他们一定要照顾好女儿。为了防止女儿走路时排便带发出声响，父亲还在素媛的挎包里塞满了糖果。往后的每一天，小胖都会主动等素媛一起上学，父亲会趁着工厂午餐时间装扮成玩偶在操场上跳舞，故意逗女儿开心。放学时，素媛打开挎包，将里面的糖果分给了同学，看到女儿的改变，父亲很是欣慰。终于在这天，小胖发现了玩偶。원아저소세지같이생긴아가손이니새로산친구가素媛点了点头，和小胖告别后，素媛跑上前叫住了玩偶，他已经猜到了玩偶是谁，父亲不敢开口，只能点头示意，他知道此时的女儿已经接受了他。素媛牵起父亲的手带他一起回家，还用自己的小手帮父亲擦去脸上的汗水。看到父女俩的关系渐渐缓和，一旁的母亲无比的欣慰。几天后，父亲收到了一封证人传唤书，局长解释道，当时素媛在指认时属于刚做完手术，孩子的精神鉴定未得到证实，所以法官认为指认无效。对方的律师也在强调，凶手当时处于醉酒状态，如果不让素媛当庭作证的话，凶手很可能只会判八九年。听完局长的讲述，父亲陷入了沉思，他找到赵斗淳，希望对方能主动认罪，可男人的话让他彻底愤怒。내가언제까지여기있을것같으세요언젠가는나갑니다나오면나오면재겠네回到家后，他告诉妻子，如果凶手得不到严惩，他将用自己的方式解决掉对方。夫妻俩的对话正好被素媛听到。在第二天的庭审现场，素媛来到了法庭上，原告律师再次让素媛指认凶手，素媛依旧指向了赵斗淳。被告律师借机询问案发时是否闻到了酒气，素媛不会撒谎，如实回答了律师的提问，在场的人感受到了异样。律师果然以醉酒帮凶手减轻罪行，赵斗淳也一口咬定自己当时处于神志不清的状态。最终法官宣告判决结果，凶手处以12年有期徒刑，还驳回了被害人的赔偿申请。同事站起身怒斥法官的不公正，술먹다고봐주는게어디있어요그럼술먹고운전하는것도봐줘야지술먹고운전하는거다르시고술먹고아이저렇게봐주면안돼그봐주자고말이안돼아이들이어디에못사신말입니까급다살아나라가여있고그게우리하고내도여있고아빠도있고역을만든놈도있고증거도있고지문도있는데겨우12년이라고해
정숙하세요. 시민년이면 우리 아가 몇 살이죠, 시민권? 시민년이면 우리 아가 몇 살이죠, 시민권? 父亲再也无法忍受，他举起被告人的铁牌砸向凶手，却被素媛及时阻拦。他知道父亲一旦做了傻事，就再也见不到父亲。父亲崩溃地抱起女儿，默默地离开了庭审现场。时间来到半年后，母亲生下了一个可爱的弟弟。即使素媛曾身处过黑暗中，但她依旧坚信世间有爱，黑暗里有光。而现实中的2020年，赵斗淳刑满释放，周围围满了抗议的群众，甚至有人踩踏车顶表达心中的愤怒。正是民众们的集体抗议，让韩国重新修订了相关法律。而原型事件中的受害者，在经过两次手术后已经成功摘除了排便袋，可以像正常人一样生活。最后我想说，人生总会有波折，但熬过后就是晴空万里，愿善良的人都能被世界温柔以待。